今天教大家如何快速起飞我们的小飞机。我们先把背包打开，然后我们拿出飞机遥控器，然后我们直接把飞机的折叠展开。飞机搭载的话是无刷电机，带2个摄像头，前方一个，下方一个。然后长按开关，开启飞机，再开启遥控器开关。然后我们这款是自动对频的，做一个水平校准。之后我们直接上推电机解锁，之后这边有个上下箭头，点一下就是一键起飞功能，直接一键起飞，自动悬停在空中，非常稳定。我们外力干扰一下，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啊。